最好的止咳方法不是白萝卜煮水，记住一个小药丸，止咳又化痰。这个关于咳嗽的真相，因为太管用，利润低，外边知道的人实在不多，只有良心医生才愿意告诉你。咳嗽不用花冤枉钱买一堆止咳药和止咳糖浆了，可以记好这个能同时调理10几种咳嗽的橘红丸。不管是感冒、流感后的咳嗽、咳痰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引起的顽固性咳嗽、咳喘，都可以用它来清肺、化痰、止咳。大伙儿都记住了吗？